报案被起诉第五天，沉默多时的前国民党新竹市议员林根仁透过脸书写道：“抽丝剥茧，水落石出。”因为去年十一月揭发高虹安的就是他。为何你办公室工会助理必须上缴现金照？办公室的账。当时林根仁大动作开记者会，核弹及爆料，一一列出证据。如今蓝白选择挺高虹安，痛批司法不公。林根仁再透过脸书写道：“北检提起公诉，足以证明他所提的资料绝非凭空捏造。”再提出四点质疑：小金库是个人之用，若有补回，为何流水账没记录？如果助理带电支出，取回后为何流水账没显示？更质疑账目只有第一任期，后续高虹安助理是否还持续回捐。网友留言力挺国民党清流，时间还你清白。不过也有人替林根仁抱不平，说国民党弃政治挺贪污。毕竟高虹安被起诉，朱立伦第一时间公开力挺，法律一定要还给高虹安市长清白。我支持高虹安市长用一切的力量捍卫自己的清白，支持他能够提出证据啊，为自己的清白混战。郭台铭、朱立伦替高虹安说话，表态速度甚至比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动作更快。甚至高虹安脸书感谢文一一点名九个人中，就有过半是国民党籍，再次的打脸了这一群国民党的政治人物，因为当初被他们抛弃、背叛的，正是揭发高虹安案的林根仁。国民党为了选票，出卖了自己人。当初的吹哨者林根仁呼吁减掉厘清疑义，相较于蓝营力挺高虹安行为，实在很讽刺。三十五王嘉尔侯彩虹台北怎么了？